很简单嘛啊。那我们昨天求什么？我们昨天说什么？昨天说是不是dy 多少？等于多少 ？a 分之多少？1。好，现在所有人算这个开始算，所有人开始算。昨天是我算，今天开始算，开始算了。快点开始算了，快点开始算。然后我会给你公式哦，现在给你公式哦。怎么画开？他想要做做图哦，做图之后可以做了，不要现在做。做什么图？那个，来，那个公式在这里哈，你们等一下会用到啊。这个已经你们应该把它背起来哈，你们应该要把它背起来，知道吗？我现在讲那个事情，应该把它背起来。好，算完了没？真的吗？上次没有考好，这次要认真一点啦。好，你们算完之后呢，来 dy 等于多少 ？dy dx 等于多少？1分之 cos x 加减1，对不对？所以 dy 等于多少 ？cos x 加减1的括号多少 ？dx 两边积分，我得到什么 ？y 等于什么 ？sin x 等下加减1。括号有什么 x， 所以呢 y 减 sin x 减1，就是 cos c， 然后 e 它等于多少 y 减 sin x 加1，对吧？请问这两个求出来了没？这样求有没有问题？这样。哦，对不起，You are right。对吧？可以吗？好，现在所有人算这个 uy 等于多少 ？uy 等于什么 ？uy 是不是等于这个？我现在把这个换掉 ，uy 把它换掉。是不是？好，开始算 uy 等于多少？我记错了。为什么还要乘4？对啊，不要乘，对不起，错了。这样子吧，这样才对吧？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等于多少？可以吗？老师，阿姨，我知道哪个是卡西，其实没差，都可以。其实是没差的。因为你刚你这个解的话出来是不是没差？因为它对称的嘛。它解是不是 f 卡 c 加 g 利塔？所以你谁是谁有没有差？没差，知道吗？好，刚才有同学问了问题，我怎么知道谁是谁？有没有差？对这个解来讲有没有差？没差啊。两个对调答案解是不是一样？同意吗？知道我在讲什么吧？好，下一步，各位同学，下一步是什么？现在所有的人算这个 uy， 因为这边就有 uy 嘛，所有人算 uy 开始算。你求出这个东西来的话，请问你的那个你的那个 c 塔 y 等于多少？来，同学 ，cy 等于多少？cy 等于多少？
等于多少？是不是1？对是不是1啊？对是不是？是不是1？对，然后那个C 这个 C 一塔 y 1嘛，是带进去，对等于多少？会了吗？那 uxx 呢 ？uyy 会不会算？该你们算，因为考试是你们考，不是我考，知道吧？好，开始算，开始算。你现在不练习，你下礼拜还是要写啊，赶快写。我就考这一题，快点，好，快点啦！不懂的举手。理解。我背得起来，你看背得起来吧？这个背不背得起来？然后考试不会给。我会考证明。证明。我不叫你们证明吗？会不会证明？不会。证明哪一个？证明黑色的吗？证明黑色的，对啊。不会证吗？你还不会？我不叫你这个今天上课前要把它证出来吗？不会来找我，知道吧？怎么证？我已经讲2次了。好，看一下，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，来，同学这边多少？没有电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多少？这是不是？我们现在看一下，然后 x 等于多少？负多少？3x 减1，一塔 x 等于多少？负 cos x 加1，对吧？哦，这边4个是不是都出来了？是不是？这个会吗？后面看得到吗？后面看得到吗？我写在这边好了。那个没多少。所以你看到没有？你第一步，同学，第一步要做什么？第一步是在先把 c 跟 eta 求出来，是不是？你 c 跟 eta 求出来之后呢 ，c 跟 eta 怎么求出来？是不是有这个公式？有这个公式？就这个公式，是不是？因为 y 什么 ？y 减什么什么 k 减什么什么 x 等于到 k， 然后 y 怎样怎样等于大 K， 这样就是什么？就是 c 跟什么 eta， 知道吗？好，这2个练习式就可以了。然后你求出来之后，你现在求出那个 c 跟 eta， 这个 c 跟 eta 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我们的什么？这是我们特征曲线，知道吗？同学，是我们特征曲线。求出来之后能不能求什么？能不能求这个？开始求这个 cx、cy、eta x、eta y， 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有问题吗？对 x 为分啊，所以 sin x 为分，sin x 不是 cos x 吗？那 x 为分不是1吗？所以不是负 cos 减1吗？跟课本写的一样吗？这有没有问题？你看成积分，我刚才不是这个不是微分的意思吗？这不是微分的意思吗？怎么又看成积分呢？这个 cx 等于多少 ？partial c partial x 啊，同学，那个是微分的，那不是积分的。
你的手就出来，把我机会回去了。请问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的举手。放空系的可以吗？看着啊。第一步求什么？系跟什么？异塔。第二步求什么？求这4个什么？4个什么？微分，对不对？求完之后呢，怎么样？带进去。请问这个多少？这个可以带进去吧？可以带进去。这个我没用到，因为这边没有 UX 嘛，这边没有 UX 嘛，就这边只有 UI， 所以我们现在这3个有没有？所以我们只知道 UI 是1嘛，所以我们知道这个式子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个呢 ，U 这个是不是要留着的？这是这个平方，这个平方多少？是多少？负 cos x 加1的多少平方？然后这个呢？这个有了嘛？这个异塔 x 这个也有了嘛？好，然后这个有了嘛？这个是多少？0，这个多少？0。不对，这不是0 ，sorry， 这不是0，这个是有东西的。再继续维有没有？这个继续维有没有？是 x 等于多少？cos 是负sin，所以多少？sin x， 然后异塔 x 等于多少？sin x， 所以这是多少？这是 sin x， 这样会算吧？各位，然后第二个呢，这个一样，这个有，这个都有，这个都有，这个是0，因为这边没有 y 嘛，这个是0，这个多少？这是0，这个呢0，这个多少？0，然后这个也有，这个也有，这个也有，这个也有。好，然后最后算完之后带进去怎么样？得到答案是什么？最后得到答案是什么？最后得到答案是什么？最后答案就是 u 的什么？0。回去自己带一遍，知道吧？所以是这样子。我不知道，是这样子吗？课本写是这样子的，讲义上是这样写，是这样写，是这样子的，是这样子。你们在讲义上不是有吗？好，那请问求出来这个等于，请问它解是多少？它的解是什么？它的解是多少？等于多少 ？F 多少 ？F 多少 ？C 多少？加多少 ？G 多少？异塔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现在 C 是谁？所以它的解是谁？把它换成 x y， 所以等于多少 ？F 的什么 ？C 是 y 减多少 ？sin x 减 x 加到 G 的多少 ？y 减多少 ？sin x 加到 x， 这就是我们的解 u 多少？这就是我们的解啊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我怎么知道它是它的解？然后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怎么知道它是它的解？你怎么知道它是它的解？带回去，怎么带？带哪一个？好，现在问一个不是蠢问题的问题啊，来我们看一下。之后这个问题讲，大家就要下课了。我们等一下可能再做一题哦，再做一题比较简单的，你们可能就比较有信心。那个不要差，那个不要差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啊，怎么样 ？UC 一塔一定等于不是，这不是一定，这个是我们这个东西算完之后带进去之后，刚好得到等于0的。那我不等于0。不等于0，不是，它不是不等于0，它是会有这个式子，它会有这个，有时候就是说得到的结果是这样子 ，u 到 c 异塔加 u c 等于，你得到这个式子，你也会得到这个式子，或是你会得到，比如说4啊，然后加5u 啊，类似像这样。但是因为这是244嘛，好，你讲那个问题呢？你讲那个问题是说，我今天如果 u c 异塔等于5，对不对？像这个讲这个意思嘛？这个是我们后面会再讲 PDE 的时候会再讲的。我们现在讲的其实是，如果你运气很好，刚好遇到这个式子，你就可以马上知道解，对吧？那如果说你今天遇到是一个叫 non-homogeneous PDE 的时候呢，我们还有其他的方式会解这个题目，那个是在下个礼拜以后的，我们会跟你讲其他的方法。所以下礼拜考都一定可以。你要自己算，你如果你要用猜的话，你会被扣分哦。记住啊，那个我跟助教讲，你如果没有自己带进去看，你就直接给人家等于你很可能会死掉。不，这你一定要算，你一定要算，自己要算一遍。因为你不这样算的话，你永远没办法练习，知道吧？
可以吗？好，同学来，快要下课了，哎，还没有，还有快要下课，还有5分钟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来，同学问你一下，来问你一下，请问一下 u 等于多少 ？u 等于 f 多少 ？f 的什么 ？y 减 sin x 减 x 加 g 等于多少 ？y 减多少 sin x 加 x？ 请问一下我的 us 等于多少 ？us 等于多少？会不会写？有没有人写 us 等于多少？不会啊，不会对不对？会的举手。F 不是不一定是那个参数。F 是一个函数 ，F 是一个函数，它是一个任意函数，所以没有，我现在讲 US 等于怎么写啊 ？US 等于写是不是这样子 ？F prime 有没有学过圈入嘛？对不对？圈入是什么 ？F 等于多少？我对什么？我 dF 什么 ？y 减 sin x 减 x， 我对什么 ？y 减什么 ？sin x 减 x， 我对这个东西微分嘛，抵它嘛，然后怎么样？抵多少 ？y 减 sin x 减 x， 括号什么？然后 dx， 听懂吧？假设我今天要对这个微分的时候，我今天要叫 f prime 的时候 ，x 的时候就这个意思嘛，懂意思吧？是不是做圈入？所以这边等于什么 ？f prime 这就不写了 ，y 减 sin x 减 x， 然后这边对 x 微分是什么？是不是是多少？负 cos x 减1，对吧？这样会了吗？好，我等一下再讲第二个例子，现在才讲完。然后 g 一样啊 ，g 等于什么 ？g prime 对不对 ？y 减是吧 ？sin x 加 x 等于多少？然后负多少 ？cos x 加1嘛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这个比较难啊，但是就是什么？就是那个us 等于这个东西 ，us 就等于这个东西 ，us 就等于这个东西。那 uy 呢 ？uy 是一样的道理啊，就是什么？对 y 微分嘛，对 y 微分刚好等于1嘛，所以 uy 等于多少 ？f prime 加多少 ？g prime， 因为 uy 等于1嘛，这边乘以1嘛。有可能那个 F 里面也有 x 啊，这样要 F 里面也有 x， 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要对 u 要对 x 微分的时候，如果 F 有 x， 没有 f 是一个函数，它是一个函数的概念，这是它的 argument， 它是 argument， 就像我们讲的 f 有没有 x f 的多少 u 平方，这个 f 是函数 ，u 是它的那个引数，所以你讲什么 f r， 这就是它的引数，这样懂了吧？懂意思吧？可以吗？后面还知不知道？还没有什么问题？这个比较难啊，这个比较难。然后我们来讲一个比较简单的，来我们讲一下，等一下我们讲比较简单的题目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好了，假设 u 等于多少 ？u 等于 f 的 x 加 ct 加 g 的多少 x 减 ct， 我们现在讲 ct 对不对？可以吧？好，请问 ut 等于多少 ？ut 等于多少 ？ut 等于多少？对 t 微分，可以心算吗 ？c 的什么 ？f prime 到 x 加 ct 减掉 g prime 的 x 减 ct， 对不对 ？us 等于多少？是不是 f prime x 加 ct 加 g prime x 减 ct， 是不是？是吧？那如果你要继续写 utt 会不会写 ？utt 是不是 c 平方 f prime x 减加 ct 减 g prime， 这边少一个 c， 少一个 c， 减到多少？那就是破方程式的解啊，减到 c 平方 g prime 到 x 减 ct， 微分2次。那 uxx 呢，是不是等于 f double prime x 加 ct 加 g double prime x 减 ct， 可以吧？你不是所有题目都会注意听啊，不是所有题目像这个会这么复杂，但这是一个方法，这个方法会了吗？等一下我们再做2题，可以吗？我们来做2题。那我们是不是有3类？我们是不是有3类？我现在讲的是什么？双曲对不对？
等一下我稍微讲一下抛物。请问抛物有几条线？一条。另外一条怎么办？结论就是你随便取，我会跟你讲怎么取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双区他已经跟你讲怎么取。那如果你是抛物怎么取？就一条，因为 b 平方减 1是等于0，所以你有没有正负这个问题？没有，所以你就一条。那另外一条怎么取？没关系，你就随便，你就课本讲义会教你怎么取那个。然后第三个就是椭圆，椭圆怎么样？是不是小于0？小于0的话怎么样？它是负数，负数你们就害怕就不算了，所以那部分我们就不讲。可是我会跟你讲那个形式长什么样子，听懂吗？可以吧？然后等一下下课的时候，我会给你们一张那个讲义。那张讲义就是所有的方程式，所有的二次有分方程式，经过这样的转换之后，你会变成3种标准式。第一个标准式是什么？是这个。然后还有第二种标准式，就是这个是双区，然后还有抛物，然后还有一个椭圆。那从下礼拜开始，我们就解3个标准式就好了，知道吧？因为我们现在解这东西叫什么解？这种叫什么解？这种叫通解。什么叫通解？他只跟你讲解型是长这个样子，他们跟你讲 FG 是谁？没有，为什么没有？因为你没有边界条件。你一个方程式出来，边界条件没有给他，那个解没办法解出来。但是这个形式，我们可以解出这个通解，这个已经很厉害了，听得懂吗？这样有没有了解？我们等一下会再解一题哈，你们现在马上开始解好了，来解简单的，很简单，那个算术很简单，没有这么复杂的。来，所有的人看讲义的29页啊，讲义29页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有讲义了，没有那个，请看我脸书，后面是不是有 po 那个很多张图啊？有没有看脸书？没有看脸书，没关系，看我这个看黑板就好，看黑板就好。来，看黑板，我们看黑板。所有人解这一题。回不行，倒数第2轮，拿丢垃圾吗？快点清醒！他带回去，要分那些是比高这个。简单了吧？3个东西而已，可以吧？好，求什么？求第一个什么异塔，第二个求什么？求那个求解。好，开始算，所有算这一题。下礼拜考类似的题目啊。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 ？B 呢 ？C 呢？负3。所以底 y 多少？底 x 等于多少？4是不是？1加减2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开始写。下礼拜就考这一题哦，下礼拜就考这一题哦。你现在写，下礼拜赚到，开始写。你写完之后怎么样？带什么？这个要不要带？13个东西直接带，好不好？开始带。这个很简单，这个非常简单。你们自己算算看，开始算。把这个方程式转换成什么？转换成它的标准式，开始算。下课也可以先下课，没关系。等下回来再继续算。在录吗？